当宝马的每一款车生产出来了之后啊，它就有很多什么活动公告啊，这种召回呀，以及这些打补丁。唯一能让宝马的工程师把这个补丁啊、活动公告啊，还有一些召回全部关闭的，我相信就只有 N52 这一款发动机了。这一款 N52 发动机不仅是宝马的修理工知道，连宝马的客户都知道它的质量是非常靠谱。在身后的这一台呢，是刚刚客户入手的一台二手的宝马7系底盘代码 F12，14年生产的宝马7系730。这个车的行驶里程非常少，实表才10万公里。客户将这个车辆过户的第一件事呢，不是开着这个车出去怎么样，而是开到浪哥这里来做一个全车的整备。相信他自己也跟浪哥讲了，在深圳做这种宝马专修、做宝马整备的真的太多了，但是他还是相信的还是浪哥，因为浪哥今年啊，我们出这种发动机底盘以及车身的一些整备的视频呢，出的太多了。不管是维修的这些展示以及维修的细节，也获得了非常多的客户的一个认可。最终把这个车交给浪哥，叮嘱的就是一句话，就是圆他一个宝马的梦，一定要全部用原厂配件。映入眼帘的就是这一台车的所有的配件了，当然了，还有一些配件还没到哦。刚刚大家都听到了，这个车才10年，也才10万公里。10万公里呢，这个车本身就没有很大的一些毛病，但是呢，很多配件也接近到了临界点。客户呢，秉承的是一次修好5年不动的原则，最终要浪哥将车辆做一个全方位的检查。其实 N52 的整备啊，比 N20、N55以及 B38、B48、B58这几款发动机整备要简单多，无非就是什么一点轻微的渗油，一点烧机油，以及底盘的一个松旷再就是全车油水。所以我们来讲一下发动机。发动机主要是什么呢？由于这个车刚拿到手，我们也不清楚，客户也不清楚这台车到底有没有烧机油。我们一劳永逸的就是什么，把气门油封帮它换掉，免得这个车客户用到手上的过程中疑似少一层机油。换到气门油封的过程中，就什么气门室盖的这个废气阀也同时把它换掉，容易损坏的点火线圈以及这个漏水的一些部件。10万公里也正好是宝马车辆也接近要换变速箱油的时候了，看到没有？变速箱油底壳，浪哥多次在视频里面强调，一定要用原厂，以及宝马一定要用原厂的变速箱油。为什么你要说这一款7系比新款的7系整备要简单一点呢？我们来到了底盘部分，老款的 F02 的它只有后面2个减震是空气悬挂，而且空气悬挂这一块也只需要单独的更换气包，把这个打气泵重新做一个保养，再加上前面的摆臂它的设计比现在新款的要设计的好，因为它的前面的这个弯臂胶都是可以单独更换的，只是这个摆臂它是没有单独，最终我们选择了换总成。再就是后桥上面的一些胶减震的缓冲胶以及传动轴的胶柄，发动机的机脚胶，我们全部采用的都是原厂配件。最后就来到什么，就是全车的一个油水的更换了。油水这个车就比较简单了，像原厂的玻璃油、砂纸油，还是一样，选择浪哥给他推荐的 0W30 的全合成机油再就是尾压油、水箱水。再像这些保养，顺道就把活化塞汽油格也一并更换。这么多的配件用在这么老的7系上面，我相信常人绝对会认为这个车根本就没有价值这样去投资。但是最终客户选择了什么？就是圆他一个 BMW 的梦。就是因为这个梦，客户选择了 F02，而不是选择 G12，因为 F02开起来比 G12更顺畅、更舒适。如果说你们想要圆一个 BMW 的梦了，直接来找浪哥，浪哥亲自为你解决。在水里